没么大，一条没不开张，侬开张方便话，汉语名的当中能开张方便话，便话是开张。大哈林主，嘎哈林准头准，赛过坡我赛过坡，啦，你讲没播抽烟来背觉歇困，没播抽。啦，烟来背觉，气困，啦，嘎哈过哈，林准，赛个阿波我没播错，原来背着，嘿，气困，啦，嘎哈过哈的那个方言，林波准，赛我波我要转到这个四个门呐，我就是哪啊，在哪里，在哪里？没播错，你们欠。原来住在那里，眼就是住的意思，住那里背觉睡觉，气困歇困，嘎哈你准赛过播我没播错，原来背觉气困。有面分散几个国家，也要托付我们有面努力向上，时不待我，祝愿有面学业有成，走向文明进步，永享幸福平安，海来永不海来不免平安，来。